厨艺，陈喜美书法。丈夫不怕死，怕盖世不成。陈喜美书法雄浑大气，展现出其个性中不拘小节、豪放不羁的一代豪侠的写照。图二：陈喜美书法，光我神州。图三：陈喜美书法，浩然正气。文从沈梦喜欢这样雄浑豪迈的字形，大气美观。图四：陈喜美书法，气吞和悦。图五：陈喜美书法，文从沈梦记文，辽海气吞滇越，长城固锁乱山。图六：陈喜美书法，不俗即仙骨，多情乃佛心。图七：陈喜美书法，陈喜美和中正。